在正式迎接与会各国领导人宣布峰会开幕之前，法国总统萨科齐、德国总理默克尔、欧盟委员会主席巴罗佐、欧盟理事会主席范隆佩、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拉加德以及希腊、意大利和西班牙三国政府首脑再次紧急会晤。但显然，直到峰会按照原定时间正式开幕，这次二十国集团中欧元区成员的危机会议仍然没有达成任何成果。据欧盟新闻官员透露，由于各种原因，会议曾几次中断。巴罗佐和范隆佩两位欧盟机构领导人原定当地时间3号11:25举行的记者会也因此一再延迟并最终取消。也就是说，二十国集团峰会正式开幕之际，欧元区领导人仍然未能就眼前危机达成共识。分析人士指出，如果说希腊政府的公投决定使欧盟此前在布鲁塞尔艰难达成的危机解决方案能否落实突然失去定数的话，政治危机中的帕潘德里欧政府还能支持多久，则使得欧盟领导人的密集磋商犹如在沙滩上堆建城堡，种种努力随时可能被涌来的海浪摧毁。这种焦灼无解的局面淹没了二十国集团领导人峰会的其他议题，也使得其他成员国变成了峰会被动无奈的旁观者。两天前，舆论还普遍关注外汇储备丰厚的中国是否明确表态救助欧元，而如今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欧盟领导人如何面对在经济、债务和政治危机中越陷越深的希腊问题。中国财政部副部长朱光耀昨晚在记者会上再次流露出等待欧元区形势明朗化之后再做决定的意愿，两天前才重申愿意投资帮助欧元走出危机的日本，今天也在戛纳宣布需要看欧元区国家如何自救。俄罗斯和巴西代表团也在金砖国家领导人闭门会晤之后表示要静观事态再做决定。